哎呀，完蛋了，坤哥惹上事儿了。有个墨尔本的修理公司啊，想告我说不道歉，咱们就法庭见。上周我不是发了个视频嘛，曝光了墨尔本3个心术不正的修理公司。那没看过那期视频的朋友呢，可以回去看一下。那我就没想到这个视频居然捅了个马蜂窝，其中一家公司联系到我，说要给我发律师信，准备上法庭，真是吓死宝宝了。现在呢，我就郑重给对方道个歉，因为上次的曝光是无图无真相。今天我就把细节给补上，方便你来告我。话说我们管理的一个出租房暖气机坏了，现在是冬天对吧？租客家里呢，他又有一个新生婴儿，暖气是一刻也不能断，所以他也没通知我们，打算自己找人修一下算了。那这家公司呢，网站做得漂亮，就给了150块上门费，叫他们赶紧来。他们的技师呢，很快就把租客给忽悠晕了，租客跟技师就一起打电话给我，技师说他已经想尽办法，机器还是不能开启，必须打开这个机器仔细检查，再看怎么样修理。听起来那是又诚恳又专业。